去他们开了一个座谈会，一定要我去发表意见啊，所以就南北奔波不过我们这个学术中心啊，老师一直希望能够走到怎么样？我们会员自主运作、自主管理，老师只是一个带领者所以今天我们有安排了这个学长来做这个研究的经验的交流。我想这个对我们研究生是最重要的就是说学长他花多少时间然后把论文写出来然后他的那个历程、他的经历跟过程，事实上是很值得我们学习的。比如说那个来，他就是一个模范他的论文整整写了1年半，没有了2年，2年。他每次给我看一张一张给我看的时候说要考试了，没有，我明年才考。真的是隔1、2个月就给我看一张，隔1、2个月就给我看整整写了2年这应该就是我们的模范了其实写论文要像我们这个科学长老师您过奖所以这个是我们的模范所以呢我希望如果每个同学都像他这样我想毕业绝对没什么问题的就是说你愿意投入1年到2年的时间，他2年是很用功的而且他写的论文是非常优秀所以他在道教学院当讲师也在这个玄奘大学的这个生命礼仪学程当讲师有在空大当讲师吗？以后不知道所以我们的学长毕了业都在大学里面当讲师当然他也是非常用功就是说用2年的时间很扎实的把论文写出来。我想这个是很值得学习的所以我们今天几个学长交换他的这个研究心得跟经验，我想对你们未来应该是有很大的启发所以我想呢，就让学长虽然我有事赶场，让学长来提供他们做研究的经验，我想这个是未来我们应该可以学习的部分。好，再来就是我们这个学术中心我们希望它是一个会员当然我们应该不知道叫会员还叫什么不过就勉强叫会员我们现在是一个会员运作的一个学术团体我们的每一个研究室其实也可以就是一个独立的社团每一个研究室呢自己来联谊如果呢大家讨论了以后有一些疑问的话，那么每一个研究小组或者每一个研究室，你可以跟老师定一个时间老师可以跟每一个这个就是说定一个时间，然后跟我们的组员我们研究室的人共同来讨论，来解决一些研究室里面可以解决的事。所以因此以后我们这个学术中心的像这种大型的聚会，大概我们1学期2次就是一次就是开学的时候，我们希望有新同学、新朋友的加入所以我们希望各研究室呢去招生所以开学是属于招生然后呢以后就是研究室自己运作，然后呢期末我们可以利用这个聚餐的时候，我们就期末来一次这个大家的聚会集合各小组的聚会。那平常的话呢我想就是各小组自己运作然后呢觉得需要跟老师 meeting， 那就跟老师约个时间然后老师来解决大家各研究室里面的一些什么问题那原则上希望研究室就是自行运作。那我们中心只是提供一个场地就像我们的丽慧姐提供这样的场地，还有这个书都是我的书所以以后大家可以来这里我这里把我的这个考过的还有指导的硕博士论文全部都捐出来这里面你们可以归类以后每一个研究室可以归类，然后自己再去收集，然后以后就可以摆在这边。那你毕了业以后，你的资料就可以让后面的人可以继续使用
啊，其实做研究就是要去收集资料啊。如果前面的人，比如说你做残核道教啊，前面人已经收了残核道教，那你后续你再去收集就可以了，是不是？啊，你如果做灵机，老师这里有好多本啊，啊，如果灵机现在大概20本左右，对不对？啊，你去收集了以后，啊，那大家把大家收集的成果做完以后就建出来，作为研究室的一个共同的资料。那这样子研究室就可以不断的累积啊，那以后的学弟学妹就可以怎么样？就可以不用从头开始啊。他不要说我做这个主题，我要去找几十本的硕博士论文，那几十本硕博士论文我们已经跟你前面都有了，你只要再去找几本，对不对？你只要再跟你有关的，你再收集，然后你再捐给研究室，所以我就讲说，这个丽慧学姐的这个地方啊，场地也很好，当地的图书馆。大概也是没什么问题啦，如果这里不够用，我们下面还可以开发，下面还有一个教室，所以呢，这里如果你写论文来这里做研究，然后3餐吃吴丽慧的，也不错，大家要看吴丽慧要不要招待你，是不是？这样的话，这里当我们的研究室就是说，虽然我不知道演不演但是。这个板桥来讲，这也是蛮核心地点的啊，捷运啊，公车也很方便吴丽慧也很愿意把这个地方提供给同学当研究室那研究小组我们把资料集中在这边，然后以后呢，甚至写论文的时候，家里小孩叫啦什么是吧，很讨厌对不对？写论文的时候就可以跟吴丽慧出一个角落借一个角落。你就可以每天来写论文这也是一个很好的当然，如果我们要办活动，也可以来这里我以前一直希望这里办一个书院那书院也是老师很多人的构想，但是现在书院面临一个难题，什么难题呢？就是有老师没有学生我如果在这里我开个什么易经讲座可能到时候就是老师一个人，然后小猫2、3只这样，所以我现在决定就是说，我还没有退休之前，我现在还不开讲座偶尔就是说不开这个讲座课程偶尔做个专题演讲主题演讲或许 OK。所以我们学术中心呢，以后呢就是1年2次聚会以外，学期刚开始1次，然后学期末结束以后，中间我们可能会办一些活动像这学期我们请张石川老师来做这个易经与风水的演讲那我下学期我计划请那个史作生老师我希望来办上次那个例会跟我建议就办那个对谈就老师来跟史作生老师他谈他的，然后我再来帮他解释，或者是说对话然后这样的话可能比单独演讲这个以前我办过了，每年办了1场有些同学反映这种对谈会的这种方式可能比单一演讲还更好所以呢我打算从下学期开始，我们这个对谈会呢我们就这个对谈会我们就是照常我们就来举行这个中间我们可能就办一些对谈会啦，还有中间我们有一些学术研讨会，明年3月16日我们有第2届的中华传统术数学术研讨会。现在目前呢，这个论文也收集的差不多了，我们大概最近会把议程弄出来另外呢，我们还有一个学报就是宗教与民俗医疗学报，我们1年出2期。第5期呢，我们也计划在2月的时候能够出版，至少在我们研讨会之前能够出版那同学呢，如果你们好的这个论文老师审查通过以后，我们也可以登在这个学报上面所以你们可以在写论文之前先做一些小论文那我们学校也有小论文发表会了但是我想我们这个是等于是一个学术刊物，我们会留几篇给硕士生或者博士生来发表论文所以除了教授的论文以外，我们会给学生，所以你们也可以投这样，所以以后我们中心呢大概就负责这些事情研究室的发展呢就由各研究室去你们要招生对不对？
到这个就是说你们是等于研究室下面的社团，那你们下学期要招生，希望其他同学也可以加入研究室，所以我们可能学期初的机会呢，就是大家去做每个研究室去做宣传，啊，研究室就自己运作，啊，运作起来了就继续运作，运作不起来了我们就把它关起来，就是这样所以我们老师提了6个研究室不一定都要运作了，能运作的就运作起来，不能运作的呢就关起来，有人有兴趣，我们再组一个研究室再来发展，大概就是这样子，就是所以完全由学生来主导，那老师只是做引导而已啊。好，那刚才各小组讨论有没有什么这个总结的或者希望在这里提出来的，或者还有就是对未来我们中心的运作我们能不能对学生的研究或者各方面，中心能不能提供什么样的服务就像刚才老师已经提了，我们希望这个是我们校园的延伸那这一间当做我们的这个研究中心的研究室我们也有一个活动场所好，那这个各小组来